檀木走开呀、啊！哎呦，檀木走开呀、啊 夏日火花，那我们可以抽吗？哦呦，我有弹幕普及哦，他弹幕加个差呢，夏日花火啦！所以要怎么有抽啊？一个三十点哦，一个三十点。我之前影片应该会先跟你们讲里面的大奖吧，应该是这样啊。太想多了，这标题先给你们。那这个又号称为夏日火花，你可以交给。哇，欸，所以已经收集起来了，大家也太强了吧！来，最近我升水比水哦，欸，够五比五哦，可是五比五是单人欸，而且还说限六只，好，现在你们可以跟我玩了，没有啦。我现在开始玩三比三的，说错了。还有被盖弄过来啊！我真的搞不懂哎，头像放个香蕉是什么意思？哎，名就喵名啊！哇，免费！我一直就很想讲这个这一只，然后终于玩。我希望广告可以一直出新角色，走吧。清回，我们稍微投一下就好了。一下你们可以参考一下。我们遇到谁？战战残球上天我记得有一只是风男，很帅。风男是谁啊？对，看他们时装。对面只对双排啦，三排啊，全部穿一样的。我遇到双排了，三排。注意一下，开高帧一定要开最高帧哦，你才会比较顺。我跟你讲，观众，我跟你们讲，那个设定那边有一个最高帧，一定要开到最高，因为我上一次就是没有开到最高，超那个的。对，你看我自己有够顺，这只又怎么用？欸，我不能抢球欸。欸，这只要怎么抢人家的球啊？他只能蓄力，蓄力可以干嘛？欸，他们都不给我球欸！这队友真的是完全不理我欸！蓄力是什么意思？空切，欸，我还可以空切，快给我球啊！哈哈，哎呀，都不给我球，那我就看你们，我就靠队友就保了、啊。你们都这样对待我，没关系。那可以挡拆，没个肾啊！哎呀，队友太强了，我不玩了，我不玩了，队友太强了。不是，开高帧之后好顺。
我等下我去做迄个狼队友。